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开始录了没啊？啊，有啦，抱歉了，白痴了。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又到了周五了，耶！来，标题读给你听 ，The more the merrier。这个片语算蛮常见的，人越多越好，越多越开心，不见得人哦，对不起，总之就越多越开心。这个是个特殊的英文句型中的，也是个文法里的例外。它没有一定要有主词动词，至少在口语的英文上啦，写作当然还是最好有比较好齁。所以如果我今天开一个趴，然后我跟大家说，那你们每个人都可以邀人来，我这里的空间很大，几个人都塞得下，最好是啦。那如果今天真的是这样子的话，我就说人来越多我们越开心啊，不是很好吗？所以我就会说 The more people, the merrier we will be。 那你看这说起来好啰嗦，我把 people 省掉不行哦？可以，所以 the merrier we will be， 我们就会越开心。We will be 都可以省掉吧，或者 the merrier the party will be 都可以。So the more the merrier， 也就是越多越开心。这样懂哈？你想说 merry 怎么会是开心呢？不是 happy 吗？为什么不能说 the more the happier？ 为了押韵 ，more m 开头 ，merry m 开头。那你可能会想，可是 merry 这个快乐开心我没有学过啊，怎么会没有 ？Merry Christmas， 你觉得 merry 是什么？你觉得是玛丽哦？玛丽 Christmas 不是，那是 Merry Christmas， Merry 就是快乐开心这样子。OK， 好，那这个句型我想要整理一下给大家，所以它的用法一定是你前面先来个比较级。OK， 一个比较级的片语，走一走之后，逗点。不要有连接词，一般来说连接词连接句子是有必要的，可是这个特殊结构不可以有，后面就再来一个比较级，这样就搞定了耶。你这样你看多简单，多简单，对不对 ？OK， 所以比较级。可是你看这里面还是有一些很 tricky 的地方 ，tricky 什么呢？我写两个句子给你看，人们越爱他们的宠物，越会买贵的东西给他们吃，这听得懂吧 ？Right? So the more people， 我把这个 that 不要省掉哈。The more that people love their pets， right？ The better food they will buy for their pets， 这看得懂吧？所以人们越爱他们的宠物 ，the more that people love their pets。The better food they will buy for them， 这样子。好，所以前面这个 the more 是比较级 ，OK。然后后面的这个比较级则是买的食物会越好。所以我们并没有一定要说这两个比较级 ，the more 说的也是人们，好，人来的越多，后面越开心。这个开心是一个单纯的形容词。那这边也是一样，人们越爱他的宠物，这个爱的量比较多。食物就买得越好，所以这句没什么问题。所以这是人们越爱他们的宠物。我为什么不厌其烦重复讲这一个概念？因为我们要做一个很特殊的比较。这是人们爱宠物爱的越多，食物买越好，对不对？但我们如果把它换成另外一个句子，这个句子就是爱宠物的人越多。你看，我要把这中文打出来哈。爱宠物的人越多，那你看这个比较的是人们爱宠物爱的越多，爱的量变多，而这里是人数变多，你看得出这分别了吗？爱宠物的人越多，好，那宠物店的生意就越好，这也可以理解吧？你是说像 我常看到宠物店开超大间哦，然后里面可能就什么都卖，好像开店不用钱一样。可是我相信就是因为爱宠物的人很多嘛，所以他们愿意花这些钱买一些很棒的设备啦什么的，或食物啊给他们。所以爱宠物的人越多，宠物店的生意就越好。事实上也可以接上面这一句啦，你知道在逻辑上来说都合理，人们越爱他们的宠物，宠物店的生意越好。但我不管，我要的是前面这句的不同。你觉得这一句爱宠物的人越多跟这里 the more that people love their pet 这两句一样吗？当然不一样，对不对？刚刚这一句是人们越爱他们的宠物，我们要下一句这里要说的是爱宠物的人越多，人数越多，所以这一句又该怎么写？这句就要改成 The more people
that love their pets. 后面那句就随便接了，不管。所以这边变成了 the more people that love their pets. 上面则是 the more people love their pets. 如果我把 that 拿掉，如果把 that 省去，懒惰拿掉的话，这两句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内容。你有没有发现？我发现我不能塞进同一个荧幕里，我把它变小一点点。Alright， 好，这样有看到吗？好，好像还是没有。God damn it！ 那我来做这个。Yeah, OK. Is that better? Yeah, that's better. I can fit this into a screen. Yes, OK. 所以 the more that people love their pets， 或者 the more people that love their pets， 所以那个 that 放在哪里是不一样的。如果你懒惰把 that 整个省掉，这两句长得完全一模一样，但是意思其实是应该要有分别的。所以有的时候这个 that 省不省是一个蛮有学问的事情。我希望这点你有听得懂，能够消化了下去。让我用读的让你来把它内化一下。The more that people love their pets， 也就是人们爱宠物爱的越多，你强调的是 that 前面的东西越多。OK， that 前面的东西越多，也就是人们爱宠物爱的越多。我又在 over explain 了。而下面这句则是 the more people that love their pets， 也就是 the more people 人们越多。大家听懂了哈？好，听懂就好。我们光标题就一直没有进入到情色的部分，可是学英文了，拜托哈，一切都是幌子。OK， 讲一些色色的给你看也是幌子，我只是想要你学英文而已。好，所以难道越多越好吗？所以下面有一个他的子标题说 ，Who is directing this threesome？ 是谁在控制着这一个？什么是 threesome 呢？就是我们台湾人喜欢讲的三 P 呀、啊。OK， 但外国人没有什么 3P 这种东西。你如果讲说啊、oh, ，We had a 3P last night， 你说 What's a 3P？ They don't get it。所以你要讲 threesome。OK， 那有没有 twosome？ 什么 twosome？ twosome 就一对一啦，搞什么鬼 ？One on one， 对不对？那有 threesome， 还有没有 foursome？ 有啊，就是四个人一起玩。那四个人以上叫什么东西？我也在一直盯着一只蚊子 ，You die， 啊，飞走了 ，fuck。好，那四个人以上就叫 orgy， 就是多人混战的这样子。好，就是罗志祥被说在玩的东西。好了 ，anyway， 我们来把它先读完，我把它再放大回来一点点。来 ，OK， 先读一次啊。I'm just saying that maybe it's something to consider, Ken pleaded. The thought made Barbie uneasy. She had devoted herself to Ken, and he to her. His suggestion to open their relationship to a third party seemed dirty. We've gone stale, Barb. I'm just trying to keep things interesting. She wanted desperately to save her marriage with Ken, but this was so distasteful, it made her nauseous.Barb, I'd never consider this if I didn't think it would help. She loved him and would do anything for him. Okay, but I choose the guy. Ken's jaw dropped. Wait, guy? 啊，结束。Alright, 好，如果你有看懂的话，恭喜你。其实也不难懂了，我觉得我们讲的短篇故事多半都没有说多困难。好，来，I'm just saying that maybe it's something to consider. 所以啊，我只是在说啊，我就只是说说说，我就是在说，说不定这是一个可以考虑的事情啊。So I'm just saying, okay? 这是一个 it's something to consider. Consider 这个字我始终认为不是很好发音啊，希望对你来说是没什么问题的。Consider 就考虑，所以我只是在说啊，这件事情我可以考虑一下。It's something we can consider. 然后我把这字再变大回来。所以 can plead it. Plead 就是就有求诉求的。概念哈，像我们讲说，在法庭上，求，假设你是一个被告，然后你说啊，我是无罪的，所以我们就会说 it's a plea of innocence， OK， 所以 plea 这个字是名词， OK， 然后它的动词就很有趣，竟然是加一个 d， 好，所以你对一件事情的诉求，或者像刑求会不会用这个字啊？哦、不是、不要扯那个太远了、哦。所以 plea 好，没问题。所以像一个 guilty plea， 所以说你认罪，那就 plead guilty， 所以这个字 plead guilty 就是认罪的概念，这样子。OK， 所以 plead innocence 啊、innocence， yeah， 应该是形容词 plead innocent 这样子。好 ，anyway， 所以 can 就求他，意思是大概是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你考虑一下哦 ，can plead it。
那我觉得这很有趣的是，他故意用那个肯尼跟芭比这两个名字、哦、你知道芭比娃娃他男朋友是肯尼嘛？ Yeah. 所以这个想法让芭比觉得很不舒服。The thought made Barbie uneasy. Uneasy 就是不自在。OK, uneasy. 我看到这蚊子飞来飞去。God damn it, I hate you so much. 好了，不管来。She had devoted herself to Ken, 所以他就对他来说是很投入的。And he to her, 这里的 and he to her 就很有趣。我 很抱歉我不能 highlight 他，因为这个网站上的文字是不能让你偷取的、哦。事实上这很白痴，我还是打开原始码我还是可以偷啊，这白痴、啊。Anyway, 所以他对 Ken 是非常的这个、专注的。So, she had devoted herself to Ken, 所以他有投入他、哦。而他也有对他 and he to her。所以这个省略掉整个句子，但这英文的文法上来说事实上是行得通的。所以 and he had devoted himself to her, same thing. 所以整段把它省掉，因为前面跟前面这句长得一模一样。His suggestion to open their relationship to a third party seemed dirty. 所以他的主持就是 his suggestion, 他的建议。他的建议听起来看起来有点脏。His suggestion seemed dirty. 这句话的主持动词其实就这样子，跟主持不语。那他的什么建议呢？他的建议就是把他们的关系打开给一个第三方来加入参与。So his suggestion to open their relationship to a third person, 把他们的关系打开给第三个人参与，看起来有点肮脏。好 ，we've gone stale, Barb. 所以 we've gone stale. 这个 stale 这个字在西洋棋里面。有一个词叫做 stalemate， 意思就是我没有办法来 check 到你，然后你也一步都不能走了，所以基本上也就是说我们两个是到达一个和解的状态，哦 stalemate。所以 stale 就是卡住了、停滞不动或干嘛之类的。像我们也会常这个词会常拿来形容另外的东西，就 coffee。If a coffee has gone stale， 就是咖啡已经无味了，好、哦、没有味道了，没有香味在流动了的概念。所以 stale 这个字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意思，所以一个东西如果 stale 的话就是、哦、停滞不动的感觉了，这样。 So we've gone stale, Barb. I'm just trying to keep things interesting. 我只是想让我们之间、啊、事情有趣，这样子。 She wanted desperately to save her marriage with Ken. 所以她很极度的想要拯救她跟 Ken 的婚姻。 So save her marriage with Ken. Desperately 就是很迫切的，这样子。 But this was so distasteful.所以但这个东西他讲的这个让第三个人参与这件事情是如此的 distasteful。 如果今天讲 tasteful 这个词很不错，这个词我觉得很美， taste 有品味， tasteful 就是很有品味的。 OK， 要是你今天拍一些艺术照，尽管有一些裸露、大尺度，可是你仍然可以把它拍得很有品味。 So if done tastefully， 我觉得大尺度的照片也是没什么问题的。好，所以 tasteful，那什么叫 distasteful？ 就他的相反、哦、所以他觉得这个东西就超没 feel， 很没感觉， 很没品味，很 low， 所以使得让他觉得他会有点想呕吐、想就恶心，不是呕吐，什么是呕吐、啊哦、他就有点恶心，这样子 nauseous。 OK， Barb， I would never consider this if I didn't think it would help。 所以我根本就不会考虑这件事情，如果我不认为这有帮助的话，要是我觉得没帮助我就不会考虑。换句话说，我就是因为觉得有帮助所以才会考虑。所以他的时态我觉得用的都很正确，写作等写得好了。所以我是绝对不会考虑这件事情，如果我不觉得他会有帮助的话。所以这里的 would 这个 I 一点 D 就是 I would never consider this。 那他有没有考虑这个？有嘛。所以这个时态用过去式他表达就是跟现在事实相反。 OK， 所以就因为有考虑他啊、所以他才讲成这样。我要是我不觉得有用我就不会考虑，而事实上我有考虑。 OK， So I would never consider this if I didn't think， 要是我不认为。他有没有认为？他有嘛，所以他才用过去式来说、啊、如果我不认为这会 work、啊、但是我有认为这会 work， So if I didn't think that it would help， 他会有帮助、啊、会不会有、啊、不知道，所以用的还是一个过去式。好，他爱他， She loved him and would do anything for him， 爱他什么都愿意为他做。 OKBut I choose the guy， 但我来选这个男生。然后 Ken 的下巴就掉下来了。What? Wait, guy? 等等，男生。所以 Ken 的想法你大概就知道了。Ken 当然是想多找一个女生，就没想到 Barbie 说 我来选男生。所以 Barbie 的想法是两男一女。所以在这方面他们有了分歧点。那 OK。
好了，我们今天讲到这里可以的，希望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我是 Paul， 我们下周见。